弟兄姊妹平安，每日灵修，亲近主，有喜乐开怀的心，将忧虑卸乎主。彼得前书五章七节，你们将一切忧虑卸乎上帝，因为伊顾念恁。有真侪老人家经常欢喜伫咧公园散步、做运动，或者是组织一个谈论厝内的闲事。因谈的内容不外是每一日生活中会掺嘴的事。每一个人的厝内是否拢有一挂难言之隐？其中有一位七十几岁的老太太，姊妹有伊低调的时阵，就见到伊心情悲愤，伫向其他的老人讲伊的心部怎样无好，讲到激动的时阵，阁会流目屎。马路开始的时阵，其他的老人拢会安慰伊，要伊看会开，但是安尼的代志是乎，逐日拢咧演，慢慢的，其他的老人变得无欢喜，甲伊亲近。姊妹看到伊，就想办法的避开伊，而伊只能家己一个孤单的坐伫咧公园的某一个角落。弟兄姊妹，就是生活中有再多不如意，也要尽力和家己保持一个喜乐的心，甲其他每一日心怀万分、忧愁满面，倒不如改变想法，转换心态，乐观自在地过每一日。咱三甲来祈祷，慈悲仁爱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关怀亲切大疼痛，虽然阮常常对每一日的生活、工作、甲家庭中所有的掺嘴的烦恼发啰嗦埋怨，予阮的心内无愉快甲忧愁，阮愿意将这一切交托予主，求主拿去忧愁甲阮心思意念的烦恼，你的话安慰阮，予阮有一个心胸开阔、开朗的心，轻松喜乐过每一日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